这两天啊，从精修路透图到顶流标配的考古热潮，恭喜阿瑟，你终于要火了。但是离开美图后，近看又逐渐在帅与怪之间游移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滤镜下的陈飞宇啊，皮光水滑，透着一股清冷又馥郁的奶香，像一颗薄荷奶糖，杂糅着沁人心脾的润与香甜。他也有个特别好看的鼻子，鼻子呢足够细挺，松弛的鼻背线条又衔接出俊俏的鼻尖，而鼻结处轻微的驼峰成为他绕指柔里的一点点刚，兼得几分少年的稚气与精致。这一点不得不说遗传了母亲优良的基因。其次呢是极具生长气息的毛发感，绒绒的野生眉和自然随性灵动，也正是少年人所需要的。但是抛开了滤镜和拍摄角度的加持，阿瑟的少年感又是过度浅薄的，眼睛的上睑下垂问题比较严重，这样他的眼神容易暗淡无光，看不到精彩和情绪。拍摄角度不佳呢，就会显得呆滞，少了少年眼眸如皓月的澄澈。要说他最大的颜值 bug， 其实来自于下颌发育。虽然颗唇角生的俊俏，颗结节方感翘度也适中，但下颌的位置极低，拉高了颌面的长度，重量感的下颌又搭配上过于纤薄的嘴唇，显得莽撞又刻薄。而面中的立体度呢，却平衡不了粗粝的下颌。鼻子虽然高挺，但眉弓弓度却有所欠缺，上庭饱满度又不够，导致视觉感受会上重下轻，面部架构并不和谐。所以呢，他的脸是非常考究角度和拍摄的。当他在45-60度的微俯视角时，无疑能够将颜值体现到最大，鼻背下颌的优势就能被很好的展示出来。可是，一旦切到侧面微仰，真正凸显男性气息的角度呢，则会有切尔西的即视感。除此之外呢，恰似孩童的嘟嘟肉，虽然是少年软糯的体现，但随着年龄渐长，骨骼流失，口周老化的状态则会比同龄人更明显。所以呢，一旦阿瑟疏于自我管理的时候，面部就更容易下沉，少年蓬勃的朝气便尽数消散。就单纯从硬件来讲，缺点一目了然。然而就是这样一张脸，却能令大量观众短时间垂直入坑，这又是为什么呢？在我看来啊，有两个原因。一来呢，我们对男性的颜值要求本来就要比女性低，例如呢，我们几乎从不会将颜值纳入男性是否成功的标准，我们也很少见到有颜值焦虑的男性。所以呢，许多男明星哪怕不是标准的好看，只要其他层面满足了观众的预期，颜值缺点便能理所当然地被包装成特点。而这对于女明星来说则更为苛刻。其次，对于陈飞宇而言啊，他身上有股时刻拘着的贵公子的教养感，乖巧却木讷。而在近期的影视角色里爆发出的那股坏小子劲儿，恰好对冲了这份拘束。相比完美教育下的产物，我们更欣赏看似坏实则对规则不盲从的阿瑟。乖巧有了情绪，便萌生了感染力，而这份感染力正是陈飞宇所缺少的惊喜。所以你们认为阿瑟真正火起来的原因是什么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说句容易被喷的话，任嘉伦的颜值我真的是无从夸起，因为他的帅压根儿就不在皮囊上。任嘉伦的硬件呢，其实有点一般，确实不属于第一眼帅哥。典型的短头，颅骨饱满，上庭平阔，下庭短色。虽然整体精巧，但也对他的头身比的要求较为苛刻。小巧的头型，如果配上窄薄的肩部，就更容易横生色缩，让男子气概锐减。我们放在大框架、大景别里，就会显得略显土气，不够舒展。不过好在呢，健身和古装造型都能对他的头身比进行修饰，这也是为什么早期任嘉伦生图不及古装造型更令人倾心的重要原因。再来看看细节啊，微有瑕疵之处，在他的中庭区域呢，鼻额角的存在感并不低，衔接出的呢是纤巧的鼻背线条，侧面看上去略显雅致，但是鼻翼较宽，伸张出与自身精巧调性相悖的粗粝。再加上年龄渐长，鼻骨流逝下梨状孔变得越来越大，这就让本身在低洼的鼻基底会渐渐内陷，同时呢带来轻微的凸嘴感。经验重硬件，耐看啊重氛围。任嘉伦真正让我们喜欢的地方，从来不是丝丝入扣的五官、硬邦邦的骨骼折角，以及挑好了各种能抵抗镜头大特写的角度，而是胜在明知美人如浮光掠影的大环境下依然柔韧自持的姿态。比如说静态氛围中的他，保有一份均衡的秩序感，虽然初看平淡，但却总觉得还有点意犹未尽的兴味。要知道啊，最直观的惊艳长相通常集中于越收越窄
尖的轮廓，比如说 AI 脸男团颜，而任嘉伦角度大多钝角，下颌方正，轮廓平缓柔和不锋锐的轮廓线条凝结出了东方男性刚柔并济的魅力。其次呢，动态氛围中的他更吸引我们的自然是在剧中了。一方面呢，精心打磨的身姿配合了古装剧中加厚肩宽的造型，确实让整体比例线条更加均匀，有线条才能延伸，才能貌似不经意的勾人。另一个方面呢，则是眼神，不开口呢就能撩的人骨软精脆，心里痒酥酥的。不同于直勾勾的眼神戏，任嘉伦的眼中情绪复杂却精确，细微但含糖量却不低，互补默契，相知相惜，将爱情里的各种元素都杂糅进了这双眼睛里，所以怎么能叫我们不心动呢？所以啊，任嘉伦的美感是值得我们好好去品一品的，是名副其实的第二眼帅哥。毕竟啊，这个时代有太多机会让我们看到美、了解美、成为美，甚至拿出一个软件就能测量出标准的大小、对称的角度，更何况是掌握了一手好资源的娱乐工作者。但是啊，片场非秀场，突破硬件束缚，钻研角色氛围，哪怕是一招拂袖、一份眼神流转，都能比第一眼的美感流连忘返太多太多。所以呢，你们更喜欢第一眼帅哥还是第二眼帅哥呢？张婧仪和周也，谁的颜值更胜一筹？谁的发展会更好？谁的咖位会更高呢？论颜值，我们先来看张婧仪。大家好，我叫李安然，毫无演艺经历，但是出道就是女主角，让她脱颖而出的就是这张不那么标准的电影脸。虽粗看之下骨骼转折钝角居多，皮相不够对称，钝感长相没有周也的巴掌脸精致，但是五官末端走向精致上扬，哪怕是婴儿肥也并不松垮。正是这细微的走势，让她的乖巧里少了几分让人摆布的无趣，多了几分少女的坚韧。从侧面来看呢，张婧仪还有明显的颌面问题，但作为一个看了上万张脸的医美博主而言，我反倒认为她的小凸嘴恰好平衡了中上面部的大量感，更突出了唇部的丰润，为她添加了几分不带讨好的娇嗔。不笑的时候呢，像一朵含苞待放的花，渴望诉说却又将情感内化一心，芬芳出微妙的吸引力。即使五官几乎没有什么动程，也能让你在看到她的这一秒，让你觉得她不得不爱你，你又不得不放弃她，似青春里飞蛾扑火的破碎，又似一种明知不可为而为之的勇敢。这重矛盾感才是他独一无二的颜值魅力。与他氛围截然不同的周也，虽乍一看容貌相似度高，但细究起来微小的不同决定了他俩迥异的气质。周也五官的锐角的确居多，但他真正的特点其实在 T 区轮廓，额头至眉弓再到眉心和鼻梁，主导了上中庭的立体度，外加偏长骨骼量感并不低的脸型，利用好了便是难得的英气和力道。他的皮相是足够干净的，留白恰当，五官分布标准，皮肉紧贴，有独属于东方女性的秀气，又有着一份看似平静却暗流涌动的波澜。不过呢，红这件事儿除了长相、专业、运气也占了极大的部分。论资源，在大花捧小花的热潮中，张婧仪路数走得更佛系，而周也则走得更为干练。被周迅青睐的张婧仪秉承着周公子一以贯之的自然松弛，作为小花中冒头的新人，我们鲜少看见她参加综艺磨练人设。这么一看呢，她被保护得很好，但也有利有弊。而被李冰冰捧着的周也，演艺路线规划的沉稳精明，出道便刷足了脸，立稳了人设。相较于前者，还多了一份对时代机遇的感知，流量与话题两手抓，在商业与文艺之间跳转足够灵活。然而流量与口碑的平衡，往往是这个时代青年演员与团队遇到的最棘手的难题。玛卡巴卡巴卡巴卡米卡巴卡姆，稍有不慎就会被群嘲，特别是对于被大花开辟前路的小花们而言，在享受着资源的同时，势必要承受瞩目后的限制与期望。真正能冲出来的不一定是大花继承人，但一定是勇于革新、深耕自我优势的先锋演员。综合来看呢，张婧仪共情状态是分散的，相比一件磨皮的电视剧，她更适合在突出细微情绪的大荧幕里绽放，而周也则是具象的，虽影视相得益彰，但针对大荧幕还得耐得住推敲。今年呢，九五花的风刮得格外猛，所以你们认为谁最有潜力呢？评论区告诉我吧。